的话，拢是卖款，请时间帮忙。我最爱的一个人，永远同款。李中生想要霸占李勇的财产，都偷无李勇的后生庙纸正食。李勇请五斗师来受邀，得到地下宫上座解除危机。但是仙桃当生说因来五斗师不满，斗讲李中生要来害死李勇，无待李家金家血，即马阁要对福气赶尽杀绝。何里是？何里是？何里是？因为二十年后，咱还阁转来个水里去，替恁阿爸报仇。咱赶紧离开这，怪手，这么哪可能？我想你害我为堆杀父，哪可能被破？嘿，看，既然去，还走去，我哩变哪？等二十年后，洪欢秀的地气那是稳转的时阵，李勇的后代又去倒转来找我报仇了。我就好好用这二十年来荣华富贵来洗一个脚，但李勇的何时倒转来丧事？李中生用心计较，要来害李勇家破人亡。那顺利坐去帝王这个宝座，嘛接受李家地行来做头家啊。那五斗师因为知影伊破坏李勇引导风水这个秘密，都甲伊恐吓地行一半的收入。李中生万分在心，但是佫真惊五斗师发力，所以只有忍气吞声。一百一个年已经经过要二十年啊，福气中大圣人啊，而且嘛改名叫做陈土豆。阿母，你放心，今仔日我一定把所有的地瓜卖出去，带你去吃好料的。来来来，乡亲来，紧来看，紧来紧，错过今仔日，你就找袂到这尔实在个耐用的竹叶咯。来来来，倒来。大家真足看哦。来阿妈，请坐。好好好。来，我倒掉你顶哦。各位乡亲啊，不管是大张店的少奶奶、老爷、老夫人、老阿公，拢介意我做的竹椅啊。即马这款竹椅啊，敢卖你一百块？爱五十无，万免，只要恁买菜的南山啊，三块，三块，买手第一较轻的，错过就享受袂了。来来来，紧紧紧，紧我过，紧我过。生意真好，看起来今日随时应该袂找到伊。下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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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哼，有得是你这土头人，五十块包有够阿未？敢未够？想叫我下，袂当下卖物件啦。哪有这款道理啊？你在乱骂啊！哼！喂，你哪会当来做啊？哪做啦？唔通啊！唔通安尼啦！大
啦，啊，我是做小生意的，唔捌规矩，请恁小姐爷管。这一点仔钱，请恁认得啦。阿母，创何这款人钱啊？叫警察来就好啊！这钱又无够兄弟，他嘴空咧啊！你我安怎？哎呦呀！阿母，哎，搞到你啦！阿母，可恶！遐罗摩逐天来闹来乱，竟然要做生理啦！好啊啦，即马先甲阿母抢去看先生，行。阿母来。啊！有人报案，管恁老大事，带人行。就是我，你娘对啦！警察大人，土豆人，警察大人啊，土豆人！香魂红光，地气流动，这是病鸟调风的吉兆。是对一户的子孙，这么有贵气。可恶，这地气是愈来愈强，怪乎我。我顶你袂住，啊！你是变怎啦？我叫你用的血喷到的所在哦，最近万里愈来愈少啊，就刚好我的血刚要落破啊！哎，是不是咱报应得要来啊？什么的报应？这个世界上只有大只蛇，用阿就道理。过一点时间，我一定当练出更加强的符啊！无你个，永远袂当还神。我嘛要找你报仇。四方五鬼，速速追杀李勇后生。去！因果循环，天理注定，生死富贵。速记啊！你哎，咱家大事啊，咱来走。我这哎，行行啦。哎，名利贪念如此的深人，完全将我当年警告你的话，当作是马里东风，而且即马搁要逆天离。真正是不朽啊！这只会改变李家三代命运的临终之祸，最后的应验到一个子孙身上。钱给你吼，谢谢哦，你明已经签了哦。我哪不嘞？伊哪会无对你来？伊互歹人拍着伤，即马搁倒伫蒙床顶诶。阿母，阿母，土豆林，哎呦，阿母，土豆林，安怎？警察大人，伊有对你安怎无？阿母，你拢听到安尼啊，是安怎？毋是去有先生看啦？我去摕药水，大家去推推的。唔免啦，阿母连要去报你的钱拢无啊，要哪有钱通去有先生看？是安怎？遐个人拢要找我麻烦啊！明明我做了伊啊，才尔受欢迎。算了，你的医药费我拢赚袂到，竟然讲警察不落我闹代志，我哪会这么衰啦？就是爱衰，唔才好。你的衰位，
是恁阿爸用性命换回来的。阿母，这到底是安怎？阿爸是安怎死的？是安怎我的水温跟阿爸有关系啊？我即马袂用讲予你知，等咱真正翻身的日子到的时阵，阿母才将所有的一切讲予你听。这几天啊，咱就要回去水里去，只要凤凰条的冷气一转来，咱真正去予夺走的一切，要全部加倍甲讨回来。顶摆你替我交保险欠的钱，等我有钱我就随你。你免啦，来是啥物交钱，哪会甲你去当遐个钱？自细汉，我阁无老爸老母，大人拢看我无起，敢有你会甲我讲话，阁摕臭我粿予我食，遐个钱。可当做行李要朝我过给我的钱。幼春，多谢你，也只有你无弃养我的水温。我特别离开家，对我阿母回去水里溪。我阿母讲过，等我回去水里溪，我才会大富大贵。若是你愿意等我，到时阵我一定回来娶你。你。愿意等我不？阿老花，我是早够衰啦，你要甲幼春表达我的心意，天公伯啊，都要老花来创治我。你妈安尼讲，在我的心肝内，你是一个做友好、阁真打拼的人，敢若是运气较无好尔。我不爱等你，我要甲你斗阵行。幼春。俗语讲，姻缘小对调，一个兄配，一个兄笑。大日生，这对自细汉就算斗阵的囡仔伴，互相表达意爱了后，都决定要私定终身啊！两人嘛在即天青米煮正饭。阿母。我要带幼春再回等伊水里听，我要带伊做某。你讲啥？乌白来？你敢知影咱即届回去，爱面对的状况有偌危险？你无想着要安怎恢复咱家的家业，煞干那知影想要带某？你这个混蛋，莫甲阮囝讲到底，你甲我出去，你甲我出去！阿母，这拢是我的主意，甲幼春无关系啦。阿母，我袂造成你的困扰。无论你要我做啥，我拢会顺你的意。只要你给我跟土豆林做伙就好啊。这摆回去，唔知会拄到什么危险。卡孙若是有幼春伫的，凡事拄啊好，会当帮助安好，福气真正的幸运。好，我答应你。阿哥，伫土豆林因阿爸的冤仇还袂报进前，恁两个人不准申请。只能够用家底的称呼，而且不准让任何人知道你们两个人的关系，知道吗？好，多谢阿母。哇，这个噪音啊，这么漂亮，那神路人耶，这个就是不错哦。水里溪，这是我出世的所在，阿爸的故乡。伫这，我的人生会有甚物款的改变呢？邱大林，拄则有人要甲厝小小租予咱，安尼咱就有所在当住。唔知阿母，伊到找着较早的朋友。你想怎啊？自然回来水里溪了哦，
我就参像有一种做实在者的感觉。我老母从来唔甲我讲，我阿爸是啥，伊是安怎死的。我咧想，反正我阿爸较早伫遮做过工课。既然你家已经大行，那安尼我阁要去问看卖，看伊到欠工。美丽的明华小姐，我李天宝敢有这荣幸，会当邀请你来我李家的茶行，试饮今年第一批的春茶。小虎，今早来等。哦，小戴，假使讲你若是敢上车游行，每年的今仔日，我就予你剩一支脚会当行路。明华小姐，你家看啦，啊车等的人做伊走啦，所以我唔才讲吼，这庄仔来吼，干那我才有这能力，通保护你做你的随身保镖。李天宝，你莫收过超过哦，我车的几个车夫拢予你赶走去啊，你到底想要安怎？哎呦，明华，你哪安尼讲啦？但我真正是一片真心，想要邀请你来我的地行，饮一杯春茶尔。嗯？免讲啦，安喏，咱来走。好。快走你敢不知道阮少爷是谁？熟悉啊，你是姓蒲名龙公的蒲少爷吗？乌白讲，阮少爷名是姓蒲，阮少爷是姓李。我，哦，原来你转弯世界去偷骂阮少爷蒲龙公对。啊好啊，我若无好好甲你教示一下，你不知道阮少爷厉害。来。本下先让你三招，予你知我厉害。嗯。陶大林，陶大林，阿姊咪讲要请我去敬茶。人嘞？李成明啊！哎呦，我总算把咱的福气请养大汉，带伊回来水里溪，这是真难啦。我每一天拢在想，啊，不过不管我安怎想，我嘛想无，咱到底是跟什么人结这么大的冤仇，要把咱的祖宗毁掉，害咱李家。家破人亡，哎呦！你若是有灵有神，你就来给我托梦，让我知影，爱去找啥人报仇，好无？吼、哦，我阿妈滚下班吼，唔知是安怎啦。大家若愈接近家吼，伊就愈上啦。好啦好啦，我甲你讲，因若倒转来，一定走回家来。你爱真加注意，附近的车运人知无？喂，你是啥物人？奈走来遮哭啊？谁管？真的是海水看看，船头蛮小拄着。五斗西布完二十年的局，要来对付仙台母仔囝。仙桃敢会落入五斗山的手头？伊甲福气敢等得到黄昏早一更呢？明仔载工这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戏说台湾》，地牙公做黄昏早。
台湾民间信仰当中，婴仔的守护神除了一般所在的床母甲啉水夫人以外，相传先天上帝嘛同款的保护婴仔。南方祖先啦，北方台北市，先天上帝是放风，放风的主宰是祖先，所以咱能讲规定放风通灵的时阵，就是放风为主，这是囡仔诶，较早怕有错嘛，伊也无遮发达，就着过往，啊就啥物艰苦袂听。台北市就是讲啊，咱人。啊，这是命，要来延长，啊，所以是讲北方吼，伊就是天王星。民间相信北斗七星是先天上帝化身，以五行来讲，北方是属水，因此土的人拄着风印的时阵，会祈求先天上帝。也因为较早行船爱看星斗来找方位，所以先天上帝嘛是行船人的守护神。只要顺一个风，好看的情袂搁有阻挡。你若像别人，草命人春风，我会将你赶出我的心中。对你的脚步，情路海波浪，我要予你展出笑容。女人不是我。是假互动，望你会当互相疼惜。我老心在在，我身躯强，我永远袂放你惦，情路心要